今天不养生，明天养医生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养之道，我是你们的朋友阿芝，我在这里等你。爸，你平时多买点香菜和大豆，这些食物里面有很多类黄酮，能预防老年病，多吃点对老年人好。类黄酮是什么东西？没听说过。还有哪些食物含有类黄酮啊？听完儿子的话，老王满脸疑惑。许多植物性食物都有类黄酮，类黄酮不仅能补充营养，还能预防疾病，老年人尤其要多吃。哈佛大学科研团队历经了20年的研究，成果表明，多吃含类黄酮的食物或帮助远离老年痴呆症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类黄酮吧。一、什么是类黄酮？类黄酮化合物有悠久的历史。从前，类黄酮被称为维生素 P， 后来被称为柠檬素。在21世纪初，科学家在银杏叶中发现大量类黄酮，此时类黄酮才真正有了自己的名字。类黄酮是植物次生代谢产生的化合物，多为结晶性固体，是人体中所需的重要的微量元素。平时我们在药物和食物中都能看到黄酮醇、花青素、异黄酮等元素，这些元素就是类黄酮的3种主要类型。类黄酮也被广泛运用于护肤品中，可见其功效之强。目前护肤品和化妆品常会添加类黄酮成分，用以增强产品的抗氧化和抗衰老能力。但是人体直接补充类黄酮元素的最好方法仍然是多吃各类蔬果。二、有哪些常见的类黄酮食物？类黄酮是潜在的预防药物。其实我们的餐桌上也存在着许多类黄酮。平时我们吃的哪些食物正在努力帮我们补充着身体的类黄酮元素？一、柑橘类水果。柑橘类水果中有不少的高质量的天然成分，被称为最有效的植物原黄酮。柑橘中含有的维生素 C 和类黄酮能够同时中和氧化自由基，防止生物膜硬化，增强体内细胞物质交换的能力。柑橘类水果富含营养。柑橘类水果主要被认为是维生素 C 的丰富来源，可增强免疫系统。但是柑橘类水果还富含其他维生素、矿物质和植物化合物，例如 B 族维生素、钾、磷、镁、铜、类黄酮和类胡萝卜素。这些营养素对人体具有抗炎和抗氧化的功效。柑橘类水果的卡路里含量低，如果您正在寻找健康的零食，并且不会增加卡路里的摄入量，则应该食用柑橘类水果。一个中等大小的橙子只有62卡路里，一半的粉红葡萄柚有52卡路里，一个小的柑橘有35卡路里。从一个普通柠檬中榨出的果汁只有12卡路里。柑橘类水果充满纤维。柑橘类水果充满促进消化的健康纤维，特别是橙子，可溶性纤维含量高，可以帮助降低胆固醇水平。柑橘类水果可以减少您患肾结石的风险。体内缺乏柠檬酸盐会导致钙和尿酸肾结石。柑橘类水果以及许多其他水果和蔬菜可以增加尿液中柠檬酸的含量，从而降低患上这类肾结石的风险。二、浆果。全世界约有100种不同的浆果，你喜欢用浆果果酱涂满面包当早餐吗？所有的浆果中都含有类黄酮，黑莓的类黄酮元素尤其多。蓝莓、草莓、桑葚、黑加仑等浆果营养丰富，对健康大有益处。
蓝莓是一种具有较高经济价值和广阔开发前景的新兴小浆果树种。近年来，研究人员一直在研究浆果对老年痴呆病的影响。蓝莓果实含有极高的微量营养素和抗氧化剂，具有改善视力、改善代谢功能、增强细胞内的能量生产、减少炎症、增强自身免疫力、抗癌、增强记忆力、抗氧化和减缓衰老等功能。其中最为著名的便是可以保护果实不受过多辐射、虫害以及病菌等其他威胁的花青素。三、蔬菜类。一、洋葱，其富含的胡皮素是黄酮醇的一种，能帮助减少血液中的脂质，又含有能扩张血管的硫化物和前列腺素 A， 增强血管弹性的花青素，因而洋葱也被称为食物里的心脏支架。二、欧芹，每百克欧芹中含有超过130毫克的黄酮醇，主要包括杨霉素和芹菜素，还有贝塔胡萝卜素、叶黄素、维生素 C， 对于平衡血压、调节血脂、保护精神健康都有好处。三、紫甘蓝，花青素的重要膳食来源，而花青素既能缓解视疲劳、改善视力，又能减少紫外线对皮肤的伤害，被誉为口服的化妆品。四、豆类及其制品，豆腐、豆浆、毛豆等是大豆异黄酮的良好来源，而大豆异黄酮与人体雌激素类似，具有双向调节雌激素水平的作用，一方面可以帮助降低乳腺癌等受雌激素激活的癌症风险，另一方面，当妇女绝经期，雌激素水平降低时，异黄酮又能起到调节替代作用，减少更年期症状。五、茶叶，茶中的类黄酮主要为黄烷醇和黄酮醇，另外茶叶中含有茶多糖，这些对于防三高、护血管都有好处。如果胃肠较好，不妨每天来杯绿茶，但要注意泡茶的水温宜控制在80到90摄氏度左右，并减少泡茶时间，以减少黄酮类物质流失。六、葛根，葛根药食同源，有千年人参的美誉。现代医学发现，葛根中包含12种黄酮类化合物，13种类黄酮类物质，可以每天用10克葛根煮水代茶饮，或用葛根水煮粥食用，有助于日常保健。三、黄酮类化合物还有6大你意想不到的好处，除了保护大脑健康、降低老年痴呆风险外，黄酮类化合物还有诸多你意想不到的好处，比如一、心血管健康的守护神，黄酮类化合物可以激活体内胆固醇代谢的一些酶，从而加快胆固醇代谢，降低血胆固醇水平，同时减少胆固醇在血管中沉积，降低血管脆性，改善血管通透性，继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二、抵御癌症的卫士，据美国国立癌症研究中心和北京癌症研究中心发表的一项研究表明，食用富含类黄酮物质的人比不食用的人，癌症的发病率要低20倍。黄酮类化合物主要是通过诱导肿瘤细胞凋亡，促进抑癌基因表达和抗肿瘤细胞增殖，以及干预肿瘤细胞信号转导，产生抗肿瘤效果。三、骨骼健康的保护伞。《老年病学和老年病学营养杂志》中的一项研究指出，类黄酮具有抗炎作用，可以影响成骨细胞和破骨细胞分化的细胞信号通路，促进骨形成并抑制骨吸收，辅助预防骨质疏松。四、抗过敏的帮手，组胺是导致过敏的一种有害物质，
而类黄酮能减缓一般细胞释放组胺的速度，辅助抗过敏，而且没有抗组胺药常见的昏睡、口干等副作用。五、降低帕金森死亡风险。来自美国宾夕法尼亚大学和哈佛大学的科学家在 Neurology 上发表的研究表明，在男性中，帕金森病发病以前，摄入最多量的类黄酮比摄入最少量的类黄酮的人，全因死亡率降低 47%， 帕金森病死亡风险降低 50%。 6. 促进肝脏健康。黄酮类化合物是很好的抗氧化剂，能够保护肝脏免受自由基的伤害。黄酮类化合物中的水飞剂素对中毒性肝损伤、急慢性肝炎、肝硬化等有良好的治疗作用。营养或黄酮、黄芩素、黄芩苷能抑制肝组织脂质过氧化，提高肝脏 SOD 活性，减少肝组织脂褐素形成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可以分享给身边的人哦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